视频带来的是最近比较热门的一把键盘，爱石头家的 N87，我手上有2把，那么就 roll 一把出去，总共黑白2种配色，整体外观比较简单，背部蜂窝式的背板，键盘为87配列，分为99的机械轴以及199的磁轴版本，并且做了新结构的设计。上下盖中间做了硅胶粒进行减震，磁轴也可在驱动中进行死区参数的修改，驱动界面还是比较简洁明了。99元机械轴版本使用的是爱石头自己家的 V4 轴体，顺滑度以及杂音的控制也算不错，99元的价格真的是照顾到我们这些穷哥们了。那么这